来，各位乡亲，今天汤姆龙要带大家来到一个有溪流、有瀑布、有满满芬多精的好地方，那就是位于屏东县狮子乡的双流国家森林游乐区。园区内有4条步道，最简单的是瀑布步道，特色是有着清水溪流的跳石观鱼区。溪水清澈见底，鱼虾就在脚边，在这里乘凉泡水，超清凉。接着是白龙步道，特色是大白龙群以及排湾族的龟甲屋遗址。第3条是岩山步道，是紫斑蝶过境渡冬的路线哦。这里与瀑布步道平行，如果跳石区水势过于湍急，可作为替代路线。最后一条则是帽子山步道，全长约2800公尺，全程几乎都是上坡，是难度最高的登山路线。最后则是园区的主角双流瀑布。风水其实，瀑布的水量超大，远看像是一把大扇子往下铺开，视觉张力十足。即使是枯水期的瀑布，也有独特的风情哦。涓涓溪流与周围的绿意、岩壁对比强烈，反而更加典雅哦。想要吸收芬多精、玩水、欣赏美景吗？来这里就对了。想知道更多台湾美景美食情报吗？记得追踪关注汤姆龙哦。